伊朗局势升级之后呢，油价短时间内拉升了非常快。那这一波行情到底还有没有机会？如果大家想参与的话，应该看哪一些 ETF， 以及这里面最大的风险有哪些？那今天这期视频呢，我用比较简单的方式把这些事情跟大家讲清楚。大家好，我是新月，视频内容是我个人研究的分享，不构成投资建议。那这一波原油的上涨呢，不是说现在已经没油了，而是市场在给未来可能的断供呢进行一个重新的定价。也就是说，现在交易更多的不是说已经发生的事实，而是一些预期啊、恐惧啊和风险的溢价。中东目前的形势呢，最大的影响是在这个霍尔摩斯海峡。根据美国 EIA 的数据呢，2024年平均每天大概有2000万吨的石油从这边是过的，差不多相当于全球石油液体消费量的20%。这条海峡的政治和经济价值已经不仅仅是一条简单的航道，而是全球比较关键的能源咽喉之一。只要这边出现任何的通行上的风险，哪怕它没有完全的中断，市场都会先把价格往上面打上去。所以现在油价上涨呢，主要是因为市场担心未来几周甚至说更长的时间，中东石油的运输它会受到影响。其次呢是，如果说这个运输受到影响了，那原油和天然气的价格就会上去，然后航运、制造、化工、航空这些行业的成本都会相应的增加。再者之后呢，成本的提升会传导到通胀上面，那通胀一旦抬头，本来市场期待的降息可能就会推迟，甚至于说可能会加息。那路透社也在最近的报道当中提到，企业它已经开始担心能源价格的冲高对利润率和通胀的冲击。所以目前市场上看到的情形呢，就是油价上涨了，然后大家对通胀的担心也上升了，股市就受到了承压。其实目前经济远远没有到衰退这一步啊，只是市场在提前交易说，如果油价继续提高，会不会压制企业的盈利和消费？那这个时候如果你想要参与一下油股的话呢，有2只比较典型的 ETF。第一支 ETF 呢是 USO， 它跟油价的关系是正相关的，但是呢它是用一种期货的形式，它连接的是 WTI 原油期货，它不是买现在的油啊，因为现在油价98嘛，它是买未来某个时间交割的油价合约。这个更像是反映说，市场现在觉得这个油价应该是多少钱。所以它的优点呢，就是跟着油价本身走，如果说油价短期之内大涨，它的反应速度就非常快，比直接买油股公司会更加直接一些。缺点呢，就是它不适合长拿，因为它买的是原油的期货，需要不断的换合约，长期的话是会有损耗了。时间久了，就算油价本身没有跌多少， USO 也可能会慢慢的往下走。第二只 ETF 呢是 XLE， 它就是另外一个东西了，它不是油价的 ETF， 而是能源公司。那里面主要有一些大型的油气公司，比如说是 XOM 或者说是 CVX。 所以如果你买 XLE 的呢，其实就是买这些公司的股票组合。最近就有个比较有意思的现象，油价涨得非常快，但是 XLE 却没有涨那么多。其实这个也算是正常啊，因为它反映的呢是这些公司未来能赚多少钱，值不值得更高的估值。如果油价是慢慢上涨呢，那这些公司的盈利是改善的，通常 XLE 它的表现也是不错的。但是如果油价是因为战争啊突然的暴涨，市场反而可能会担心几件事情，比如说这个高油价会不会伤害经济，会不会打击消费的需求，会不会引发政策的干预，那股市整体的风险会不会上升。那在这些情况下面，油股不一定会跟着油价一样往上猛冲。所以把2只 ETF 做个对比的话呢， USO 更加是在交易油价本身，那 XLE 呢更加是在投资油的公司。我们回到 USO 这个 ETF， 这边有一个容易让人误解的地方，就是可以看到08年的时候，它这边标的价格是1000多美元，不是说它真的是涨到了1000多啊，那太吓人了。这只股没有真的涨到这么高啊，它之所以会出现这个价格呢，是因为它做了好几次的反向拆股，就是说一只基金啊，它如果价格跌到太低了，比如说它只剩5美元了，那这支公司呢会可能做一次1拆10的拆股，也就是说原来10股然后变成1股，那价格呢它就从5美元变成了50美元。其实你资产的总价格是没有变的，只是股数变少了，价格也变高了。那 USO 这支 ETF 的就过去做了很多次这种反向的拆股，那
软件上面呢就会把历史价格就重新按照比例计算，就出现了这种无限被放大的结果了，看到1000多，其实当年也就是100多的价格。但是呢，它跌起来非常狠这件事情是确实存在的。我们看2008年那波行情其实也是非常疯狂，那个时候油价最高的时候其实上冲到147，这边没有显示，但是最高到$147一桶。后来呢，金融危机爆发了，然后全球需求崩掉，油价就是在几个月之内直线下降，达到了$40附近。那 USO 如果说我是用不复权，就是没有进行复权的价格来看的话，当年它是从127直接跌到了22，我们看它的一个跌幅是82%，也就是说你10万进去，然后出来可能就是18000，并且这个的价格是持续一直到2020年，也就是十几年它都没有解套。而且这种恐怖故事在油价这边还发生的概率蛮高的，像是1991年的海湾战争，那开战之前呢，就是因为情绪，然后把油价大幅的上升，结果开战第一天，因为杜国部队摧毁了伊拉克的空军，所以说战争比预期的要顺利很多，油价当天就跌幅超过30%，这就属于刚开始开打，油价反而就跌了。因为在原油市场上，它交易的是种预期，市场是朝前看的，早就把战争的持续这个预期给定价了。那一旦停火的消息出来了，都不管这个消息是真是假，第一个反应就是抛售，不管之前涨了多少。那现在哪些情况会导致油价的急速下跌呢？我给大家举几个主要的场景啊，比如说伊朗突然宣布停火了，或者可以进行谈判了。其实这周末已经传出伊朗要跟美国这边谈判了，不管真假吧，反正消息是放出来了。或者呢，美国大规模的释放它的战略石油储备，然后来说市场上的原油我们够用，不用担心。或者呢，是 OPEC 宣布说，我要增产，要来救市，大家也不用担心。甚至于说，伊朗之后政权更替，新的政府呢说它比较亲西方，可以更多的和谈。其中任何一个发生都会导致油价大幅下跌。所以说我个人的看法呢是，即便大家想要参与油股的这波行情呢，最好也是做短线，就是涨了一波之后呢，你随时上调你的止盈线，不要恋战。这个时候其实最怕的就是追高买进去，然后停火的消息一出来，然后直接被一个声讨出不来了。那如果你一听到中东那边的局势，然后在周一3月2号已经买入的话呢，可以逐步的以前一天的低点作为你的止盈点，分批的锁定。那如果说你现在还没有仓位想要进场的话呢，第一个资金量不要太大，毕竟它已经有一波急涨了，随时可能回调，等回调了之后再进可能会更加安全一点。当然了，这种政治驱动的又短又急的行情呢，可能不太会给你回调的机会，它真的回调，说不定这行情就结束了。那就注意设好止损，不对了宁可出来亏点小钱，不要跟市场死磕。好啦，今天和大家聊了一下原油，其实对于我们散户来说，操作还是蛮清晰的，控制好仓位，注意好止损止盈，保住自己的本金。那一旦局势发生变化呢，我们尽快离场，不要恋战。这种政治驱动的预期操作比较适合就是做短期行情。其实现在这种原油市场说是投资吧，还不如说是投机。那如果没有提前布局，担心风险太大的话，不如我们就在外面看戏就可以了，没必要一定入场。我是做视频太慢了，其实我还想讲股票，有几个板块还挺有意思的，那找机会尽快做吧。大家有什么想听的，也可以在评论区给我留言。那我们下期再见啦，拜拜。